哎，兄弟们，终于啊，我也抓住了未来。哎，没错，这波是简易版的加斗在国内铺货了，咱们大家呢都能去抓上一把未来。只是呢，他这次做的有点拽，奸商看着乐开怀，100斩这300块，黑心钱就往怀里揣。Fuck you！ 哎，只能说店哥可能是把之前镂空工艺555腰带省下的经费用到了这个东西上面。虽说两者底座都是惯例的头胶塑料壳，但是这边的甲虫实在是太香了。首先呢，其个头不算太小，并且整个给到了不少的金属色涂装。虽说原本这个应该放灯光效果的地方呢是极其偷懒，用了一张小贴纸整了个2次元灯，但它整个玩法流程的还原倒是相当不错，并不是我之前想的作为100块的简易版就整个独角仙过来往上一放响一下就结束了。那么我们首先直接将甲虫插入底座。哎，那这样呢就触发了它的变声音效，只不过这东西是自带电池而不是塞电池的呀，所以它音量呢可能有点小，但音质还算不错。接着我们要来爆甲呢，就化身一波断脚狂魔啊，把这个脚往后用力一掰。不过呢，它各个音效其实都是各玩各的，触发方式不同而已，也就是说咱们不用变身就能触发这个变成逼头。同样，最后的这一套也是呢，它的触发方式就是我们先按动它上方的3个按钮，这是蓄力完成呢，我们再掰下它的脚。这样呢，就是一段表现非常丝滑的骑士踢了。这样看来呢，这100多元的小腰带啊，是真的香菜撒了孜然粉，香的一批。不贵的价格，扎实又耐操的材质呢，也是让咱把玩起来毫不心疼。所以说惯例的带扣还是与我截然不同，极其短小，但咱们用延长带也是可以解决。只是我真想不到这100多的东西是怎么卖到250、300块的。妈，儿童玩具都倒，这奸商真的是宝屁龙大不同，良心咋都不会痛。所以兄弟们，这玩意要有个便宜合适的价位呢，看到咱就买，但是高了的话，还不如去攒钱，等着后面再出新 CSM 呢。好了，多的咱也不扯了，点赞过1万，我们后续安排龙骑的简易腰带，大家下期视频再见。